兄弟们，今天我们这儿又下大雪了，车全部被雪覆盖了。昨天那个活一会儿不是不修了吗？美的空调啊，压缩机不转，启动电容坏了。报完价以后，他给老板打完电话，老板说不修了，然后想换新的。然后今天又给打电话说又要修，还不换新的，10年的美的空调定频的，没必要换的。现在的经济状况多差呀，多卷呐，哪有钱换新的？是不是？能对活用都用吧，又不是空调老的不成样了，大产品美的10年呢，换个新的不得5、6千呢，是不是？又不是大毛病，一会儿就出发。昨天收了50块钱上门费了，今天去修还是原价，用户又多花了50，我还得跑2趟，下这么大雪，一片白呀。靠了1头5了，把员工冻得不行了，都干不了活了，所以老板没招了，还是花钱修好吧，这就对了嘛。该修也得修过，把员工冻坏了就不是300、200的事了。现在就出发，又来了。昨天没修，把机器壳装好了，一会儿还得拆壳。太冷了，这次又把盖全拆了，就这玩意儿，一点容量没有啊。昨天就干完了活，今天再过来干一遍。拿了个新的，3根线拔下来。我靠，这个容量一样，但是比原先的细一些。这儿得找个地方垫一下，要不固定不住，直晃悠。找个纸壳垫一下。电容已经换好了，压缩机运转了。压缩机噪音有点大，现在没噪音了。这个空调制热啊，先制冷一下，然后再制热。自动阀自动切换啊，和格力是一样的，不是一开始就直接制热，先制冷10几秒钟，然后再制热。可能这样冷媒气化效果会更好。粗管立马烫手了，烫手以后压力升高啊，内机还没运转呢，这时候它会憋压缩机的，等内机一吹风，压力就下降了，完全没问题，声音也正常了，搞定。一会儿把外壳装上，还没装盖呢。这是个美的大3P72的定频空调啊，看这个冷凝器片双片，但是是1片半，到这儿完事儿了啊。所以看就不是老款的，老款的双片肯定到头的，而且再老款的是3片，2个整片再加1个半片，哪怕是2P50的也是3片，特别是美的酷风有3片的，这个1片半都比较节省了，外机重量最少轻10斤以上，少了1个大整片。所以说空调突然不制冷或者突然不制热，特别是定频的，直接检查这个就完事儿了。如果是变频的，直接检查室外基板就完事儿了。基本就这几个问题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